谢飞，谢飞，你让他近一点儿。点一下，太大了，不清楚点。再往下拖拖。再下点儿。我不用知道一下。不太清楚了，它有点晃，你看看。你再稍微往下弄。
在连上开啊，我开完不会把这个板子打好出来，一边开把这板子一边开。听没见了，我一保持点质量。这是个出水门啊，啊。以前出水门都这么干出来的，这不是个地方的。你看它现在是脱脚啊，后面都说这个脱脚，把这脚看出来，手机脱脚。还开吗？点了吧，点了吧。